Hello， 各位观众，大家好，欢迎来到我的频道，我是爱分享股票知识的 Lucy。今天是6月16号的周复盘视频，我们来做一个美股的盘前分析。Lucy 的风格就是用技术面结合消息面，双剑合璧，帮你拆解市场。如果你也喜欢这种硬核分析，记得点个订阅，并打开旁边的小铃铛，这样我每一次的深度解读，你都能第一时间收到提醒，绝不踏空。上周五紧跟 Lucy 减仓的小伙伴，评论区回复个888，让市场听听咱们的掌声。纳指一把砸穿了5日均线，收盘下跌 1.3%。那些没听劝硬扛的，现在怕不是手心冒汗了吧？6月14号刚刚过去，纳指的新高还会出现吗？关键的转折点在于19014.44，就是多空擂台。Lucy 总结了12个字：趋势在，不言顶；支撑破，马上跑。防守线不破呢，急跌就是送钱的机会。跌破了防守线，别犹豫，反手就把空单压上。下方缺口18800点，大概率要补。Lucy 操作心法啊，宁可少赚，绝不深套。市场究竟到了什么位置？接下来我们一起来看看股票的走势图吧。今天我们同样从2个方面来去分析一下啊。第一个方面呢，就是看一下纳指现在的一个位置。我们之前参照的6月14号已经过去了啊。周线呢出现了一个黄 K 啊，九转序列呢出现第8个 K 线呢已经形成了。那本周的话还能见着新高吗？现在目前看这个位置啊，可能是这个比较难。第二个方面呢，就是去看一下热门的一些股票的一个分析，比如说特斯拉啊，在这个过程呢还有一个对冲的品种是 TSLQ， 另外还有英伟达、PLTR、MSTR 和苹果。另外这里呢有 Lucy 没有给大家分析到的股票呢，也可以在评论区留言啊，留下你的这个股票的代码。那么下一期视频呢 Lucy 会给大家讲解。首先我们先来看一下这张图表呢，是纳指的日线走势图。我们可以清晰的看到啊，上个星期五的话呢，现在是一根 K 线呢跌破了我之前的一个这个防守位置，包括说我们这一天的一个黄 K 的一个最低点。如果说看懂了 Lucy 的一个盘前的广播的话，那你上个星期五的话，基本上应该是把仓位已经降到了这个最低。我们看一下啊 ，Lucy 上一周的这个行情播报啊，最后一天呢，周五呢，给大家讲到了什么？就是啊，在纳指盘后呢，是出现了一个黑天鹅事件。那么从期货的一个这个变化的话，注定是一个低开啊。而且我们说啊，参考的这个6月14号的黄色 K 线呢，就不保了。所以说呢，之前我们一直在用这个6月14号的这个日期啊，再去做参考，那么不会出现大的回落。那么上个星期五的话，出现冲高回落呢，其实它的幅度并不是很大啊。所以说呢，我们说了调整只是时间问题啊。如果说你看懂了 Lucy 的这个讲解的话，那其实上个星期五基本上你就可以去降仓位了。那如果说回调呢，本轮的话就是看它下面的一个神奇九转的1的一个位置，那就是19014.44啊，这个位置的话一会儿给大家画一下。所以说不被跌破的话呢，它就是一个箱体的一个回踩。那么它如果回踩不破，然后再继续向上的话，那有可能会再见到高点。那么在目前为止呢，它是一个箱体震荡，所以多头思维呢是一个低吸啊，逢低买入的一个思路。所以说我们参考的还有一个就是周线级别，它是九转的第8天，那么接近一个这个历史高点了。所以说呢，本周的话啊，就是一个这个多空争夺的非常非常关键的一个点位。那我们从上个星期五的 K 线呢，大家就能看得到啊，现在呢是出现了一个回档的一个动作。那现在我们的一个参考呢，就是它的一个黄色 K 被跌破了，那暂时呢就先出来。我们之前讲过啊，就是在这个纳指高位的地方呢，我们是每创一次新高的话，我们其实仓位是有降1成的。所以在这个地方呢，就是如果说你跟踪啊 Lucy 的一个这个盘前的一个解析的话，那你会知道，其实在这个位置的话，我们仓位的话应该已经降到2到3成了。所以在这个地方，如果说你手里边还有正股的话，其实呢，这部分应该是你的一个中长期的一个底仓。那么这个就是纳指的一个这个动作。所以目前为止啊，现在出现了上周五的一个反抽的话，那现在呢，我们就要去看它的一个这个回调的一个位置。那我们看到了啊，其实前一轮呢，我们在一轮分析的时候呢，有分析过这一轮是一个这个9根 K 线，也形成了一个这个九转的序列。那么到目前为止呢，高点在19800点这个位置呢是出现了一个阴线啊，然后跌破了。所以说如果说顺势的话，它的高点没有被刷新的话，那它低点被刷新，那就是一个回调的一个动作。那么回调的话，我们先暂且去看它这个1号 K 线的一个这个开盘，也就是说它的一个这个点位的话，应该是19014.44这个位置啊，是我的一个这个参考位。所以说这个位置不跌破的话，那你可以在这个地方啊去做一个这个低吸，这个就是我们文字的一个这个说明，这个是低吸。那如果说啊，现在我们去看呢，其实呢，早在这个
1周之前啊 ，Lucy 就有提醒过大家，现在的一个纳指呢，它是一个非常纠结的一个走势，也就是说 MACD 它都没有变成这个阳线的一个这个绿色的柱子，而且呢，周五的时候还有稍稍的一个放大。所以在这个地方呢，其实有一个是问题，就是说它现在呢指数是在上行，但是呢 MACD 是一个下行的一个过程，所以这里边呢会出现一个指数和这个MACD 指标的一个背离。当然呢，这里呢我们要去等它的一个这个进一步如果说不能再金叉的话，那么它是还在下调的过程中，那可能是这一波空头就此开启。但是目前为止呢，其实高位震荡的话也有1个月左右的一个时间了，所以这个位置呢，我们不能说盲目的它这个地方就判断它是回调了。所以呢，我们的一个参考点呢，它是在一个上涨过程中的一个回调，只能是这样的一个判断。所以呢，现在我们看到了，其实呢，这里的一个这个三彩童子是在酝酿，但是我们看到并没有出现一些这个资金跑路的一个迹象。所以纳指的话，暂且认为它是一个上涨过程中的一个回调来去看待。那么我们从周线来去看一下，这个图表呢是纳指的周线的一个走势。所以在这个过程中，我们看到了，其实8的话就已经确定了。如果说按照序列来看的话呢，后面应该还会跟着一个9出现。那我们知道9的话，如果说它一旦不会跌破4周之前这个位置收盘价，那它就会形成9的一根 K 线。所以说，如果是它是下行的话，它也会出现一个序列的一个这个成立。所以在这个地方呢，我们就不能用这个序列来去判断了。那好在我们还有一个什么样的一个参考指标呢？就是这一个黄色的 K 线。那我们看到了近1个月的一个时间，基本上都是一个黄色的 K 线。所以我们的一个参考标准就是，我们下一根 K 线的话就不能跌破这一个位置。那么这个位置的话，大概是19406这个位置。今天的话它的一个这个开盘和收盘的话是在上个周五的一个下方的话，那它就会出现一个开盘价的一个位置呢，就是在这个附近。那么收盘的话，我们是要等到周五所以这个盘中的话，大家要知道它的这个点位呢，其实是很容易被跌破的。所以我们在这里的话，周初今天是周一。那我们周初的话，肯定是要以这个之前定的这个位置呢来去参考，用日线来去参考，这个是纳指。接下来我们再看一下这张图表呢，是特斯拉的日线走势图。所以在这个过程呢，我们看到特斯拉呢，在上周的话，其实它有试探过这个颈线位但是很遗憾没有站住，所以说它就出现了回调。那周五呢，它有一个低开高走的一个动作其实现在看来的话，应该是有一个护盘的动作，但是呢，也没有站上这一个332的一个位置。所以说现在的目前为止呢，它还是在一个这个三角形当中的一个运行，而且呢，它的一个低点的话，逐日的去看的话是被刷新的。来看一下 Lucy 上周给大家提到的一个文字版的一个说明。那我们说这个特斯拉呢，它现在在这个趋势方面呢，目前还是上升趋势这个是维持不变的。所以说现在呢，我们的一个参考标准就是它反弹的一个地方就是 61.8%。那么筹码集中在颈线位上方的一个套牢盘，就是说大于332的一个价格的话，基本上都是之前追高的一些这个散户朋友。所以说现在形成了一个在高位出现压力的一个这个位置区间。那么我们用低点连线其实呢，现在这个股价呢，在这个过程中其实就是在三角形当中的一个运行。所以说昨天提到了退则在300附近有支撑。那我们其实昨天在盘前一个黑天鹅影响呢，其实多多少少这个巨头们都有一些这个回调。所以我们当时给到大家的一个参考的一个标准是什么呢？就是盘中可以根据30分钟或者60分钟的一个抄底套餐去这个参与。所以说呢，我们要看到了这样的一个这个抄底的信号呢，那我们就做一个正股的一个短线的一个低吸。那如果说没看到的话呢，那我们就不要动手。那相应的呢，如果说它真的是出现回调的话，那你看它 TSLQ 这边给到大家一个这个对冲的一个这个品种的话，其实呢它现在还是有在一个区间的一个震荡。所以我们来看一下特斯拉的话，其实它现在呢，它的一个 K 线的话，就还是在一个区间运行当中。那我们去看一下它的一个60分钟，它有没有出现抄底套餐？那我们看到呢，它就近期的话是没有出现的。但是我们去看一下30分钟的话，它在这个位置呢是出现了一些白 K， 但是它没有出现这样的一个这个聚宝盆。所以说，其实特斯拉的话，上个星期五是没有给我们动手的一个机会的。所以在这个地方特斯拉的话呢，目前上个星期五的话，它还不具备一个这个抄底的一个标准。另外呢，我们看到它的价格也没有回落到这个300元的一个附近，所以在这个地方呢，其实Lucy 的一个想法呢，就是暂且先去看它的一个回踩究竟是哪里。那你有正股的朋友呢，你可以贴近这样的一个这个趋势线的一个下方去参与这样的话，我们可能低吸的一个成本
会低一些。我们先来看一下啊 ，TSLQ 它现在在哪里？其实呢 ，Lucy 参照的啊非常简单，就是这一个黄 K 啊，我当时写了一个日期，6月5号。所以说我们财生的朋友呢，他会看到这样的一个这个颜色。但如果说你是不是财生，只是 Lucy 的粉丝的话，那你就去看它6月5号的这一根 K 线。那实际上这一根 K 线的话，对应的就是啊特斯拉那一天的一个大跌。那我们的一个这个参与的一个对冲的一个标准，其实就是它的一个开盘价和它的一个收盘价。当然，如果说它站上的话，开盘价的话，那你可以去参与。这样的话，我们是什么？就是能捕捉到它的一个拉升的一个机会，也是对应的啊特斯拉的一个单边回调的一个机会。那如果说没有的话啊，它不会出现回调，也就是 TSLQ 它不会上涨。那么在这个过程中的话，你就不需要去做一个对冲了啊。这个是特斯拉它啊独有的这个我推荐的 TSLQ 的一个这个操作的一个机会。所以说在这个地方呢，你手里面有正股的话，那你可以一直拿着，但是仓位呢尽量不要重。那么我们可以在这个地方看到了，其实 TSLQ 呢为什么要提示它的一个机会，就是因为它在下方这里啊出现过聚宝盆，而且呢它还出现过黄 K。那么在这个地方，如果说一旦这个位置啊出现了一个拉升的话，其实呢特斯拉的话，它还会有一个小小的一个波段的一个机会。这是呢，通过啊反向的一个品种呢去这个看待特斯拉的，所以现在这个地方呢，如果说纳指回调的话，那特斯拉它也有可能啊会出现这样的一个相应的回调。讲到这里呢 ，Lucy 的粉丝注意了啊，想跟踪我每天的一个这个最新动态，包括说想拿到这个个股的一个盘前广播的话，你还没有拿到这份独家资讯的朋友啊，赶紧找我的一个助教啊去领取。那如果是你第一次刷到我的一个视频的话呢，你听好了啊，想跟上 Lucy 的一个硬核分析呢，第一步是赶紧点击订阅。那么作为界面里呢 ，Lucy 会给这个新朋友啊，立刻解锁整整1周的一个会员课程的一个体验资格。那么也就是啊，这里2提到的一个这个 Lucy 的美股洞察的一个课程。那么这个课程呢，是 Lucy 会给到我们阳光财道的财生会员的一个这个内部的一个课程，但是呢，会给 Lucy 的粉丝呢1周的一个体验资格。那么这可不是一个普通的福利，那么这里边藏的是什么呢？就是更深入的一个技术分析啊，包括精准走势拆解、独家的市场预判方法，甚至会有期权实战技巧的一些透视机会。那么可以给大家看一下啊，上个星期五的话呢 ，Lucy 会开放了啊这样的一个这个体验的一个课程呢，是讲到了啊博通的一个这个调整之后的一个上涨，那么 Lucy 如何抓住了这样的一个4倍的一个期权，那么讲到的是 call option 的一个这个机会，并且说之前的一个 put 啊也赚了70%，也有给大家去讲解啊它的一个操作思路。如果说你是新订阅的朋友，那你还能去看到这样的一个课程链接。那么 Lucy 的话会在后续的一个时间的话啊，会下架这个视频。如果说你是对期权有爱好者的朋友呢，那你也可以啊，在 Lucy 的主页的下方呢有一个期权实战技巧的一个课程。那么这个里面呢 ，Lucy 上周啊上传了一个这个 Long Straddle 的一个策略的一个实战技巧分析。那么在这个过程中呢，我们的超级露露粉啊就可以去看到这样的一个视频了。是订阅的粉丝啊，还有这个你是 Lucy 的一个铁粉的话，那 Lucy 这边的一个这个行情广播的一个体验的话，就会给到啊30天加一个30天的一个这个体验。所以说啊，如果说想领取的朋友，那你就在视频下方的链接呢找到啊 Lucy 的助教老师，那么给他发送一个口令啊，这个口令是礼物2个字。你发的礼物2个字的话啊，我们的助教老师呢就会给你按照1、2的一个顺序指导你如何啊去领取这样的一个这个广播福利。那么如果说你还想啊在这个市场上啊震荡的一个市场呢，还能学到一些这个龙头股选择的一个机会的话，那么 Lucy 团队的老师呢，本周和下周的话也会给大家准备了啊非常丰盛的龙头股的一个课程。那么在这个过程中呢，就是我们的一个主题就是啊钱在哪里，财富就在哪里。那么现在的一个这个美股的一个走势的话，大家知道啊，其实每一天它的一个巨头的涨跌都是不一样的。那如果说啊，在这个过程中我们能发现一些龙头股的机会的话，那它一定是啊非常难得、非常珍惜的。所以说啊，这样的一个契机的话，那希望大家如果说你想去识别到这样的一个龙头股的话，那你就去啊领取本周的一个课程的一个链接。那么这个是给到大家的福利。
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这张图表呢，是英伟达的日线走势图。英伟达的话，我们近期呢，其实虽然有跟踪啊，但是英伟达并没有去做它的一个交易。那我们可以看到呢，其实如果说你手里边没有英伟达的话，那这一段的话，其实没有说太多的一个这个参考的一个机会。那我们只等什么？等它的一个英伟达它压力啊能否出现一个这个回调，或者说它能否在这个位置企稳继续上行，那我们才能去参与。那近期如果说你手里没有正股的话，那其实是没有太多的一个参与机会的。但是呢，上个周五的话 ，Lucy 给到大家一个这个英伟达的一个这个操作的一个策略。那我们来看一下英伟达的话呢，其实我们一直参考的是142.6。那么在这个地方呢，我们的一个粉丝小伙伴呢应该知道Lucy 一直在等它的一个这个做空的一个时间点。那么我们看到，其实日线走势的话呢，算是比较强啊，但是呢，它不是那种就是你可以参与正股做波段的一个这个强势。所以说现在呢，它的一个阳线呢，其实是稳住纳指的一个关键。那我们就关注的是 MACD 的一个死叉加上红柱子啊，这个微微放大呢，我一直在强调这个技术分析。所以说在这个地方呢，横盘等待选择方向，仓位就肯定不能重了。那周线出现了一个序列8的话，其实过往的规律是9会出现回调，也就是本周。所以呢，它的一个时间就是在本周。那么同时呢，如果说你持有正股的话，那你肯定会想关心一下如何去做一个对冲。还有就是我们的一个这个提供的品种呢，就是 NVDD 还有 Put Option 的一个观察。那如果说你没有持有正股的话，就像刚刚 Lucy 说的，那你肯定就是要等它的一个这个大波段的一个机会。那么这个大波段机会呢，其实本周的话就有可能出现。所以说我这里边提到的说，你如果是激进型的一个这个期权爱好者的话，那我会建议大家去使用这个 long straddle 的一个策略，也就是上周我用它来做博通的一个策略。那么大家想学习的话可以去看频道里的这个回放。那同样的英伟达它在这个地方为什么要去给它去建议做一个 long straddle 的一个策略？也就是说，它在这个地方呢，其实它上行的话我一直在等待它的一个这个突破，但是呢，它站稳这条线之后呢，就出现了一个跌破。我们知道黄 K 的下方如果实打实跌破的话，它是一个回调。所以在这个地方呢，你看它高点的话是非常临近的，这个位置是148，这个位置是153，但是我们知道这里都是它的一个这个股价看起来的一个阶段高点，所以说它没有继续上行，而且在这个过程中也没有看到一些新增资金的一个这个流入，所以说它上行的话是略显乏力的。如果说它上不去的话，那是不是它就此会出现回调？那么我们是不要去承担去猜测它的一个风险，所以在这个地方呢，建议去用这样的一个这个双开的一个策略去买入。这样的话，我们既能得到它 put 的一个机会，那么又不会错失它继续上行的一个机会。这个是英伟达，所以呢，这个过程其实呢没有说太多的一个分析它影响的就只有纳指。我们再来看一下这张图表呢，是 PLTR 的话呢，近期它的一个走势算是这个打出新高，但是呢又不强势。我们看到了，我们一直参考的一个位置呢，就是133.1毛7这个位置。那我们看到它现在是3天站稳这个地方，而且是出现了一个阳包阴阳包阴的一个走势的话，我们知道它前面是一根阳线，中间是个阴线，然后后面又跟着一根阳线的话，其实这个是一个多方炮的一个这个组合。所以在这个地方呢，如果说它就此出现上行的话，它也有可能会出现一波这个连续几天的一个拉升。但这个过程中呢，其实MACD 的话它又重新出现了一个金叉。比较遗憾的一点是，它这个金叉并没有出现这个绿色的柱体的一个放大，所以说它进一步上行的话，现在呢是没有这个资金的一个推动。所以在这个过程呢，其实 PLTR 的话呢，目前为止从筹码上看的话，短期的一个机构资金是聚集在这里，但是至于说它能拉升多高的话，只能是一天逐日的去看。如果说你手里有仓位的话，只要它不跌破5日均线的话，那你还可以一直持有。这个是 PLTR。所以呢，我们一直紧盯的是我们看到的这个三彩童子。到目前为止呢，字样也没有出来也没有说资金的一个流出，所以目前为止它还是安全的。只要说它出现了字样甚至资金流出的话，那么就有可能是这一波的一个终结。我们再来看一下这张图表呢，是 MSTR。那么 MSTR 的话，近期的一个走势呢，其实它有一点点下降的一个走势，是因为它的一个高点没有变高，然后低点呢是不断的降低。那么在这个过程呢，其实Lucy 有是在这个位置提醒的，也就是这个缺口的一个位置。那我们看到它其实连缺口都没有补掉的话，说明在这个地方它不强势。也就是说，如果不强势的话，资金是选择进一步回调的话，那么 Lucy 想要开空的一个点呢，就会在364.2毛5这个位置。
那为什么选择这个地方呢？其实我们可以看到啊，近期在这个高点的一个地方的话是出现过散财童子，也就是说有一部分资金呢是已经跑路了。如果说他想进一步拉升的话，他就必须得有新的一批机构资金去接盘。那么我们在这个地方，我们没有看到聚宝盆这样的一个走势，也就是说资金呢没有去这个承接，所以在这个地方呢，如果说它出现破位的话，那实际上啊就是一个这个会出现啊筹码踩踏的一个过程。如果说它跌破了这样的一个价格位置的话，那就是我们去做这个开空的一个点位。所以到目前为止呢，现在还不能说啊它在这个地方呢就是我们立马去参与啊，一定是在一个这个箱体破位的一个瞬间去参与。那么这个是 MSTR。当然呢 ，Lucy 在这个过程啊，也没有看到说60分钟啊、30分钟会有一些这个抄底的资金的一个字样。你像之前的话，它在这个地方有白色 K 线加上啊聚宝盆，这是我们的一个抄底套餐的信号。但是呢，近期 MSTR 的一个这个60分钟图就没有出现白色 K 线，也没有出现啊这样的一个聚宝盆的字样。所以 Lucy 认为啊，它在这个地方呢，有可能是缓缓的一个下跌啊。所以 MSTR 的话，现在就等它一个这个做空的一个点。那最后呢，我们来去看一下苹果公司。那么这张图表呢是苹果公司的日线走势图。那在这个地方呢，其实早在这一个区域的话 ，Lucy 有给大家提示过，说苹果公司有可能它会走出一个空头走势啊。但是近期呢，它在这个过程啊，阴线阳线阴线阳线的一个这个配合的话，就没有说太合适的一个点。当然，它现在呢又再一次出现了一个蓝色的 K 线，那么可能大家会问，那这个位置呢是不是又一次抄底的一个点？那这个位置呢，我们要去分析一下它的一个这个短周期的一个走势。首先看60分钟的话我们虽然看到它有一些这个聚宝盆的一个动作，但是现在呢字和这个资金的一个流入的话就还没有出现，这是其一。而且呢也没有出现一些这个波段超跌的一些白色 K 线。那正如我们上一次，它如果出现白色 K 线的话，那我们可能会去做一波短线的一个动作，但是目前为止还没有出现白色的 K 线，那么有可能苹果在这个过程中的话，它不一定会出现。那么看30分钟的话呢，它现在是出现了一点点，那么这也就影响1到2天的一个时间。所以在这个过程中，我们可以看到呢，苹果的日线你会看到它分时里面呢，它会与之前的 K 线有重叠。所以在这个地方呢，它已经踩过了这样的一个缺口。那么在 Lucy 的一个盘前广播里呢，会提到如果说苹果的话 AAPD 一倍做空呢，其实呢是可以去参与的。而且上个星期五呢是给到了2%的一个收益，所以在这个过程中，如果说你想对冲你的苹果的一个持仓的话，那 AAPD 是一个比较好的一个选择。如果说你没有去这个持有正股的话，或者说想要去这个参与苹果的一个空单的话，那么在这个地方呢是最好要跌破它的一个最后的一个支撑位。那么在这个地方如果说跌破的话，再去做它的一个这个空单的话会好一些。这个是对苹果公司的一个分析。别看现在市场下破打降息预期其实在偷偷升温。美国 PPI 数据疲软，加上失业金申领暴增，交易员已经压住年内降息2次了如果老鲍周3放鸽，那只瞬间微型反弹不是梦。咱们今天的分析就到这儿，我们下期见了，拜拜。